姿態瘋魔，誰像困獸亂世裏孤單跌墮？冷雨散去，不再相信因果，前路已佈滿了惡魔的枷鎖。跳進這光與暗之間，憑熱愛與熱刺去捉緊燦爛。信仰破碎不會得到稱讚，仍未放棄要再次開出花瓣。世界盡處可有天使與冷酷相遇，抹去敵意，擁抱善意，將這風乾的心都化作恩賜。Just wild beat communication， 讓赤裸靈魂自由穿梭，你也會聽見吧？拋開心中牽掛，伸出雙手撕碎這偽裝好嗎？Just wild beat communication， 在這天與靜靈魂對話，即使悲傷失意，都請一一寬恕，悲聲相擁天際。